就是其实我没有想到我的这一句文案的那个想法，可以 lead 到让你就是哇哦，原来就是可以生出这样中立一个这样的这种视角，所以就用到我讲 ，OK， 这样我等一下，我那时候我想到我现在接下来思考跟发言哦，不能太主观。可是我觉得如果我不够主观的话，就失去我在这边的目的哦。对啊，大家好，今天是新的一集 ，and then 这是我今天的来宾，他算是我在 IG 上通过我朋友知道的一个网友。网友好，and then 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敏琪，或者你们可以叫我 Becky， 然后我荣幸收到他的私信的邀请，然后我就很兴奋，我们就把今天当成是一个研讨。因为你给我的第一个印象啦，在你的 profile 那边，他是个非常阳光的一个人，就很 sunshine 啊。反正就是感觉是个很 talkative 的人，叮叮叮叮叮叮的。我想跟他聊这一题呢，是因为有一天那时候我去日本的时候，日本回来，然后认识了一个阿姨，然后她带着她3个小孩子来到 Malaysia 玩，and then 那个小孩子9岁，他就问我 What's your passion？And then 我就看到他讲my passion， 我不懂怎样跟他讲，你知道吗？就是我想跟他讲 What's my passion，but then 讲出来需要很多思考的一个 passion 了，就他不是那种很不再纯粹，不 pure 的一个 passion。那时候讲他才9岁，你知道，他9岁，我不想这样快破灭掉他9岁的幻想，我就讲my passion become a filmmaker， 虽然心里话讲 passion is earn much money 啊，就觉得好像有时候你会忘记掉自己的 passion 是什么，知道？因为我之前有在做 YouTube 嘛，我就过后我回去看我的 YouTube， 我去年做的那个 video， 然后是讲God damn Louis， 就是你那个时候你的初衷为了做这个 YouTube 是为了记录你的大学生活， but then 你一整年来你也没记录到多少。You say your passion, but where you put your passion at？就觉得it's time to 就是找回来那个热情的所在。虽然热情它不是每次都会一直 on the peak level， 对，人还是需要高潮跟低潮相互配合的嘛，所以就来找到他，就是一起来跟我聊一聊这一题。对，我来探讨这一题叫做你还记得你的梦想是什么吗？有些人讲他记得，但他真的记得吗？有些人讲他不记得，但其实他一直都在 in the progress。你还记得你的梦想？我好像对设计、对缝衣服有兴趣，我喜欢做手工。对，然后那时候我就讲，我就甚至画了一整本都是我的设计图那些，很丑哦。对，就是那种。你还有存着吗？我还有存着，可是我觉得很幼稚，所以每次看上去很幼稚。到后面大学的时候，我也在想，我 passion 到底是什么？对，我跑去读金融系，结果发现，哇，我讨厌金融系哦。到现在哦，我就意识到一个东西，就是我每一次在赶 passion 的时候，可以怎么说，就是 reality 让我 realize 到，就是如果它是我热忱的话，我就只会让它变成热忱，我不会想要太去做大做强它。这个是我目前的一个感悟。不想要让它掺杂到太多对跟现实有关的。因为我觉得好像人家说你要努力实现你的梦想，这其实不是一个课题，它是2个课题。OK， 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你梦想可以很伟大，因为那只是你的 aspiration。可是你要懂，这个世界不是只有你。然后你再可能你讲我要做一个 filmmaker， 像我去年觉得说我好像优势在于拍照，可是我朋友就问我，这样你有打算开几studio？我讲我没有。我就打算现在就这样子就蛮好的，我不会让它变成我主业，算是 freelance 吧，就是对我一开始的热忱是说，我很享受帮女生拍照，我很享受发掘女生的好看的一面。因为我觉得说现在网上流传那种就是女生啊主流 trend 都太一面了，女生的美可以很多种。你不要跟我讲男生，因为我比较想看女生。OK， 可以。然后我就想，我想帮女生拍照，然后我会从中得到满足感，是我把这个女生就是发掘到她的魅力，让她发觉原来还有这一层魅力这样子。可是久之后，我就发现说，我有热忱了，可是我不能让我的热忱再继续就是壮大下去，我不能这样讲这是我热忱，这样我就要开一个 studio 专门拍女生，我没有这样子想。因为以我现在可能也是我能力不足，可是我现在意识到一个东西就是。如果你要足够纯粹，你就让它 keep， 就是这样一个 size 就好了，你不要去做大。就像我平时会埋怨我的老板怎样剥削我，这样剥削我。可是那个东西就是现实的是，当你成为老板的时候，你会因为资源的不足，对，去成为你讨厌的人。你今天可能你做 intern 的时候，你想我拿那个钱，每天那老板整天叫我加班。可是如果当你真的做老板的时候，然后你又是在一个壮大期，一
个成长期的 studio，这样你也会做一样事，你也会给一个很少钱，然后让你一顿帮你加班。可是这个时候不同的是，你用你对热忱的要求，你去要求这个 intern 要跟你有同样的热忱，不可能、啊。这个不可能是他的热忱，因为那个东西就是很明显的是，这个是属于我们的东西，可是那个不属于 intern 的资产。你不可能要求他跟你有同样热忱，所以当你要做大你的团队，就是因为满足你的热忱做大你团队什么时候，你就要知道说，当你成为一个 manager 一个老板，你就要克服很多现实因素。那个时候你的东西不再纯粹，你就会把你的喜欢的东西变成一个你厌倦的东西。对，像我拍照的时候，我那时候就生意还不错，然后就很多人找我拍，然后我曾经去一个地方，我去了10多次啊，就是同个 spot。对，同个 spot 我去了10多次啊，因为刚好这地方就很热门，很多人都想去那边拍。我每次去我讲 ，Oh my god， 我不想再拍那种流水线的东西，知道吗？然后我又很累，然后那些女生又的确很好看，我想帮我们拍照，对，所以我就变成说 ，OK， 不能，我要 stop 了。所以这个东西问我有什么热忱，我觉得说，不管你有什么热忱，只要它不足以大到是你生活的全部，它还可能是一个纯粹的热忱，是目前生活体验的一个对热忱的感悟啦。因为像你的，我觉得这个东西需要做一个取舍。你想要，有些人想要拍文艺和文艺的东西，那有些人想要拍商业很商业的东西。然后可能我本身我也是比较喜欢商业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 follow 去商业的东西，我 OK 就是很容易去进入那一个状态。它没有不好，但只是要把它结合跟商业结合起来就比较难，需要有一些很 highlight 的地方。我现在算是一个KOL 负责人，可是我不是 agency，我是做品牌方的，所以其实我有时也是挺同情他们，不是同情，怎么有个 thought 出来？就是能理解他们，能就是共情吗？对，因为我的公司，你肯定你作为品牌方，你是想要就是你就这样子讲，就是市场缺什么，你就要很直接展现。就市场每个人都是在生活中那么多苦恼，他们在看你营销的时候，他们不想去想那么多了，也没有那么多东西需要去升价值，大家才会记入脑。可能有些东西就只能很 hard sales 的，很 marketing 的，然后就这样子。当我每次很像跟 KOL 提出我要这样子做，我要这样子做的时候，我能看出 KOL 其实他们也很多想法，可是对，就是他们要符合主流审美。我这样讲有点难听，可是我真的建议说，如果有人说是不是以后要当 KOL 就不需要读书 ？No， 我觉得说 KOL 更需要读书，不是为了你的态度还是你知识渊不渊博，而是你读书的话，你就懂得如何保障你的权益，也懂得如何更正确或者更快的做好一件事，把事情做得又对又好，就大家达到一个 win-win situation 啊。但是我想讲，就是我们一直说主流非主流小众哦，其实我们也那种自称小众哦，我觉得我们其实也没有那么高大上，我们只是不同的价值观，我们要怎么去，我们没有资格去批判人家。对，那种主观，那你会喜欢吵架吗？吵架，你看待吵架这种东西，或者讲辩论这种东西，我兴奋，我觉得这是一个必经之路，因为我很享受听到对方，就是我已经怎么说，我现在的一个思考哦，我已经不喜欢就是只沉浸于在很像，对，我觉得你讲了，对我是这样觉得，然后就没有了。我反而希望，假设讲我的思想层次在这边，我反而希望你拿一个不同的层次来 hit 我的 point， 这样帮我的思想层次达到一个更高的 level， 而不是对什么，你要对什么，这样我就觉得你可能你要就是没有东西讲，要就是你可能在向下兼容我，你觉得跟我 argue 没有必要，可是你不跟我 argue， 你这样知道没有必要啊。对来讲，我要跟这个人 argue 的前提是我跟他都有是能力去思考这个东西的人的这个能力，有这能力去思考的，而不是如果我跟你 argue， 但是那边发烂渣，你发烂渣然后就是你回避的话，我就觉得我们不在争论，我们只是在以事讲事了，我们就讨论这个东西有没有什么新的 chemical 的反应哦。我闻到争执的味道嘛，是我会立刻转苗头转话题，走掉。很 INFP。在你不经意的情况下，你也可能会 sense 到我会把话题直接转码头走。
这个家庭的因素有关，就是你能不能 handle 到吵架时候的那一个气氛跟氛围。就是吵架这东西有没有给你带来是好的影响？就是吵了过后到最后有没有和好的这个东西，让你愿不愿意去跟人家去吵架？因为吵架不是一个人课题啊，是两个人课题嘛。如果你只有一个人反应，它就不是吵架。然后同一时间，当我上了大学，或者当我出了社会，我身边越来越多，就是愿意跟我去研讨人。我当然知道很多 S 人就会说，其实我不懂你们研讨来做什么，就是那最重要是解决方案嘛，过程重要咩？可是我就会反问他一句，这样你问题解决了，你不会反思你到底做的就是有没有效咩？过程，对，就是我们在这种世俗还是我们需要那么多年的义务教育，我们当然是要最折中和最应该有的大家世俗价值观是怎么样。可是研讨的快乐就在是过程中啊。我们在交流啊，而且讲真，很多负面情绪哦，我都是靠过交流，然后对方通过语言或者他们的行为或者心灵上的认可跟一些对立面而得到舒缓的。所以我很期待，其实当我有负面情绪，我跟他交流的时候，我其实很期待。当然啦，这个交流前提是我思考过了，我思考出我的立场，跟我搞清楚，我会每次一直 trace back 我的 emotion 呢，就是我有一个 emotion chart。很像我今天我会发烂渣，这样我就会看下去。我发烂渣为什么？因为我生气，我生气因为什么？对，我就要想清楚。OK。对，然后当我思考我整条链路的时候，我就会拿这个问题去跟我朋友讲，或者跟我身边我觉得说值得研讨人讲，然后他们就会提出，其实你有没有想过，或者如果我是他，我会怎样怎样？这样当我搞清楚说，在这件事情的人，为什么这个人对方会这样子，然后我会这样子的时候，这样我其实就会搞清楚，我就会舒缓很多，因为那个东西就证明了，这东西不是我错，也不是他的错，只是我们大家站在不同的立场。像我们最近有因为那个Olympic 的 Transvestigation 吵架，辩论，然后我们辩论了1个钟，电话，我们最后还是。在电话辩论的。对，然后他有他的 point， 我有我的 point， 然后我们都知道对方的 point 是成立的，可是我们还是 stand on 自己的 point。就我觉得有时候吵架一个点就是，你把你自己的 point 讲出来，但是你们不需要去，我们不需要去 agree， 我们不需要达到一个共识。不用达到共识。对，我觉得不需要达到共识，只要as long as 那个东西不影响我们的三观，不影响我们以后在一起会怎么样的事情，它就。没有东西啊，这是一个研讨哦，对我来讲是研讨。这时候我曾经碰到一个状况，就是我们聊了2个钟半，都是9 versus 1，我是那个1。9 versus 1。对，他们都觉得说这个女生要求这个男生突然变这个，突然变那个啊，都是对，你们versus那个题是什么？就是男生跟女生分手了，他们在一起，但他们突然大学回来，他们的出社会之后。男生是自己家里有生意的，然后女生这时候她就接触到更多，她要求更多，她变得更物质掉，她对那种物质更有兴趣掉，她就会跟男生讲，为什么你不能去外面学多一点东西呢？可是男生想法就是，为什么一直在逼我学？我觉得我现在挺好的，就是我在家里帮家里人管生意挺好的，然后这时候就只有我觉得女生没有错，他们都觉得是女生势利眼物质，我就讲当女生。长到一个阶段，男生还停留在我为什么要等你？我马上爬更高，我的视角我都不会往下看，我肯定是往上看，这是人之常情。如果这个女生她不物质的话，你才要担心，她会一直赖住你，因为她自己无法自给自足，她从你身上期待的更多。我从这上面看了一句话：如果你妈妈当初物质嘛，是你现在就是富二代了。对。就是，所以我觉得说这个东西没有对没有错，你为什么觉得？然后这时候很多人就讲，这个男生都已经努力了啊，然后我讲，这样如果一个女生她也是物质化，这样你们没有讲她也是努力吗？为什么一个女生物质就一定是不好的事？她也在努力啊，为什么只有男生努力的时候才叫努力？女生努力的时候你们讲她物质？哇 ，OK， 对。OK， new point。对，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就是，男生说要改变，然后女生就讲，我不要你为了我改，我要你为了自己改，我是非常赞同这句话。然后他们就觉得我一些
我同事觉得说，为什么男生都讲他改变了，为谁改变重要？我讲你就试试，如果你今天你因为你说你爱我才为我改变，这样有一天你突然不改变，是不是你会拉我下水讲是我导致到你去做这件事情？为什么如果你内心有够驱动力的话，你还需要我去做驱动力？我可以是你启发努力动机的人，但我不能是你一直努力下去的一个驱动力。那驱动力毕竟是你自己产出的驱动力。我就讲，这样你试看你是那个女生的家人，好认同啊，这句话怎么听的？对，你会希望你的女生围着一个人，还是你的儿子围这个人转吧？不会。如果大家都变成政治正确，世界就不好玩了。你不觉得现在互联网世界都在鼓吹大家摆烂吗？就是他们把摆烂变成是一个你要解放心灵，你一定得摆烂。然后这个时候世界不公，然后你才来怪政府、怪国家、怪这个世界、怪这个世界内卷。你记得还没有卷进去？对啊，你要先卷了，你才讲你要摆烂的。对，那个东西就是我以前也是觉得说我承认我以前是有被互联网影响到，觉得说好压力然后发现原来互联网上面跟我好多同类是摆烂就是好，可是我底子里很懂，我讲要摆烂吧，我摆烂不下来，因为我天生就是摆烂不到的。对，就是我们在自己骗自己，我们就是那种政治正确的人，你懂？对，就是你知道有时候你虽然讲你有想过摆烂，我觉得我定义摆烂跟真正摆烂不太一样。你定义摆烂跟真正摆烂区别在哪里？你定义摆烂是什么？没有，因为可能这样子讲，摆烂这个词本来就不是我们现在理解摆烂。摆烂的真正 definition，我理解到是你有能力然后你选择不要用你的能力，你就这样放着。我觉得有点像吃不到葡萄讲葡萄酸。而且我觉得现在互联网也有一种鼓吹 emo 的风气。我觉得遇到 emo 这东西你可以 emo， 但是 emo 过后，你需要做一点东西。As like 对于我来讲，我会 emo，but then 我会 track 回去，我为什么 emo， 我怎样才可以走出这个 emo？ 就我不期望自己需要很短时间走出这个 emo，but then 我需要那个 progress 去慢慢远离这个 emo 的这个 phenomenon。我有一阵子我感觉8月份嘛，是我都在做东西，我的 work， 我 beauty 我都在 post 东西，我 IG 也在 post 东西，但是我的心情就是很平，它就是我感受到有一股力量，那个力量感觉是那种很 down 的力量，但是有东西我的 work 都有在走，但是你感觉你的人就是停着，因为之前有一些事情，所以有一点 emo 一段时间。我觉得我印象最深刻的 emotion 就是我有生气 emotion， 我不出去，就是有生气、有伤心、有开心，这些我不是不关心，他们对我来讲一个生活里面它都会有的一个情绪，但是有一个情绪我很关心是嫉妒。OK， 就是当嫉妒这个情绪出来过后嘛，是我会很 alert， 因为你觉得自己很小人。对 ，OK， 对，我会觉得自己就为什么我会有嫉妒这东西，但我不想去否定我有这个情绪的出现。然后我们这样子说 ，OK， 现在以前的 passion 很限制，一定要做什么。可是可能现在的 passion 可以很 broad definition。那个 passion 它已经不再是一个职业，它是一个你想成为怎样的人，可以这样子讲。可是我很喜欢做的一件事就是，我应该是过去的5年吧，跨年的时候，2月31日的时候，我都会发饼干或者一封信给我身边的人。我这封信我不会每年固定发给这些人，可是我会发给那一年，我觉得说，我跟你不管是新认识好，还是我跟你继续 keep in touch，还是我觉得说你新一年你还是一个值得被珍惜的朋友，我都会 send 给你。然后有些人就会觉得很诧异你发我这么，他们不知道怎样面对，尤其是男生。可是我就觉得说，你就不用面对你就接下这份祝福就好，你不用想那么多。对，然后就是这个朋友。他让我眼前一，他让我哇他做这种，就是他有一个开 cafe 的梦想。就那一年，他去需要泡咖啡，泡咖啡。然后那时候我发祝福给他，他就跟我讲，我其实开了间 cafe， 你有空的话你可以来槟榔找我。然后他开了一个树洞型 cafe， 就是他是允许他的顾客在墙上写任何的话。我想哇，然后我讲我一定会去看。然后新年的时候我就真的是给他惊喜，我跑去他店找他。它的树洞是它墙壁都是整个工业风白色，然后你有 marker pen 有 spray， 你就在上面写字。
我虽然是一个觉得说，你不要太去想着去实践你热忱的人，可是当下我还是很佩服他真的有把他的热情实践出来。我讨好型人格，然后我又是一个很 multi talent， 然后我也有很多 hobby 的人，我太想把很多事情做好。可是我目前为止我没有10个 hobby 啦，可是我可能只有2-3个 hobby，可是我还是发现这样，精力不够分配，我阻止不到，我不那么分散。他们不是说咩？你要有5个 hobby， 一个是让你赚钱的 hobby， 一个是让你维持健康，一个是然后你真的喜欢，一个是让你什么gain knowledge 的 hobby。我不管，我只做我喜欢的 hobby。我觉得是不，就是我觉得有借鉴价值，可是目前我的心态我还做不到。因为我现在人老，我觉得精力真的很有限。你不要借着 passion 的名义去放弃。对，就是很像，可能我读书读到一下，我发现我 passion 突然不是在读书，我就放弃掉我读书，我觉得那个是不负责任。对，就是我觉得我每次会很矛盾的点就是，我会保持一个很中立的点，但是我总有一个，就我的脑里面在打架，你的 passion 改变了啊，然后有一个想法就是，你没有钻研到进去，你哪里懂它是不是你真的 passion？ 对，就是有些人他真的 deep 去那个 field 去领域去钻进，然后他找到他在里面的 passion 是什么。我觉得只要你的热情还没有被消耗到完，那我觉得都还可以值得把你的心力投进去。可是我讲一个，可能你们不太想要听的东西，就是我觉得说，你真的不要觉得自己的 passion 很伟大。因为大家都很渺小，然后你可能会觉得我现在讲的东西很负面，可是我觉得说，就是你既然担得起那个 passion， 就是有那个 passion 的勇气，这样你也要承担起你实践那个 passion 付出的努力过程中你所消耗的资源，跟你到底有没有对得起你的努力。像我一开始我很迷茫，所以我选择读 master， 然后读 master 这个东西是其实算是我妈妈。就是还是供我读的那一种，所以我现在才可以后顾之忧。虽然我现在不知道我 master， 就是我也是厌倦了，要写 thesis 啊，要写 dissertation。你现在还是读 master？ 是。读哪里的 master？ UM。我读图书与资讯管理学。图书与资讯管理学。是一个很小众的学科。什么是哪个图书？图书 ，Library and Information Science。我还在想是我理解那个图书，还是另一个图书，你知道吗？可是就在我觉得说，我为什么会开始读？因为我觉得说我的精力不够啊，我身体没有什么，我的大脑已经不行啊，我快点读掉它，因为我怕，因为就是一个字害怕后悔，所以我就先去做掉它。然后在读书这段时间，我其实也在工作，我就发现说，原来我之前那份工作不是我的优势，甚至也不是我的热忱，它只不过是一个我。怎么说维持生计的一个可以这样子理解的一个 backup plan 呐。因为我不想冒险，我不想什么裸辞这种东西。好，然后我才发现说，原来我比较喜欢那个什么。可是我就算有了认清楚我新的目标，我不会去放弃 master， 因为我觉得说你在这个过程中已经消耗了那些资源，你是不是碰到每件事你都要这样子？如果你做这样子这样这个奠定了以后，你连这种那么容易。怎么说？那么容易让你放弃的东西，你都坚持不了。这样 passion 这种，为什么叫 passion？ 因为它够难坚持。这样你要怎么去谈那种很难坚持的东西？沉没成本更高。是我非常就是开心说，现在的互联网环境，让越来越多人都发现说，自己可以做到 self care 啊 self love 啊，然后大家都可以 post 自己，因为现在都很响应什么素人嘛，是不是？素人就是普通人。素人呀，是你也可以看到越来越多的普通人，因为 algorithm， 因为他们自己本身很优秀的 content， 他们都可以在一段时间内靠着他们自己一些 self love self care 的一些思想的东西，成为 content creator。可是我觉得这样的人太多也不是一个好事。对，因为有一天当你一个不断发表自己当可能今天有个人讲，我觉得你很棒你会觉得真的吗？可是当10个人、100个人讲你很棒，我们就会慢慢的骄傲，我们可能甚至我不知道能不能称它为妄想，我们会觉得说我们自己可以去影响别人，一开始可能是影响，后面可能是想要主张别人。
我觉得当主张这个东西出现的时候，它就不是一个好的形象。你可以提出你的意见，但你不要左右我的意见。我觉得你要讲一个 quote， 一个你自己的 thought 或者 quote 出来之前呢，最重要的东西是你自己本身是不是这个执行这个东西。你对这个东西的思考逻辑到底完不完整？不需要它一定对，因为这个对和错很主观，对，它是一个很主观的东西。可是你这个东西，如果你连这个，如果你讲的这个课题，人家对你很多想法，你连人家的一些问题都回答不了。世界上是没有客观的东西，你相信有客观的东西吗？我最近是听到一种讲法，是世界上没有客观的东西，都是我们主观的东西，只是很多主观声音、很多主观的视角的声音出现过后，我们变成客观，就会变成客观。就是客观的前提是你相信它是对的。我自己认识的啦，我觉得 Content Creator 里面是 Emily 子莹，她是一个，她一开始出她那种自己想法之后啊，你是看得出她是真的是她有自己思考逻辑，她不是应该怎么做，还是最近我觉得什么这样的东西，她是真的有她自己的思考逻辑。那你还觉得还有自由表达的空间吗？自由表达空间啊，我觉得这份自由是你自己给你自己。你要不要吐槽？是那个自由是你觉得有权利给你自己那个自由，可是你要承担那个自由带来的风险。对，它的风险跟它的代价。我现在觉得，因为它有政治正确吧。如果你要简单来说，所以你觉得你 define 政治正确是怎样的一个？应该，就好像这个政治正确不一定是很客观上，我一定要女权啊，一定要支持黑人才叫政治正确。我觉得现在很多一些隐性的政治正确，女生不一定要漂亮，女生一定要接受无 P 图才叫真实自己。我今天就是 P 图，怎么了？我反而觉得你就接受你自己长得不好看，你就接受你自己需要 P 图啊。是啊，我每一张照片我都 P 图啊，怎么样？为什么一定你要强调说女生要接受真实自己，一定是要通过不 P 图的状态发出去才叫真实自己？对，我就觉得想到这东西就会很心累。我就觉得这个也是算政治正确的东西，我觉得啦。今天我讲我大咧咧是一个政治正确，我今天嫌弃讲我才不是个大咧咧，也是一种政治正确。因为我一直在思考什么是政治正确，因为有时候甚至我今天敢讲这个东西就是敢讲这个特征，它也可以是一个政治正确。就是我是不是因为我是一个脱口秀演员，我有所谓的我比大家更敢讲，所以我一定要讲一些政治正确，我一定要有东西出来的时候我一定要发表。我觉得这个也是你自己给这种，我不会把它看成一个自由，我觉得是一个言论限制。为什么我一定认定说我一定要讲一些东西？我昨天才从邦哥回来吧，然后我跟我父母去邦哥 SI， 就我们的 resort 就是一出门，就是海，去沙滩嘛，就大概走1分钟就到了。我创造瓶颈只需要一个方法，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去海岛隔离几个月。去海岛，我隔离不了，我觉得我这个人。去海岛隔离几个月，因为我很喜欢大海，就晚上睡觉前嘛，是也可以在海边坐，就听着海声。差不多写一下，觉得写完了，然后吹一下海风，听一下声音，然后思考一下，然后再回房间。然后我觉得我很简单，就是大海就是我的一个安全感的来源，需要海声跟海风跟给我去海岛隔离一个月2个月这样子，我觉得我就已经可以撑下来了，我就不太需要去管外面的 social media 世界长什么样，就我不想去知道，就是 OK。我想要我这个小生活，它很幸福。然后我很佩服你，就是你可以只要你待一个地方，你自己就可以给自己能量。可是我的平静是通过交流的，我不能自己待在一起，就是我可以自己待着，可是我觉得说我自己待着，我的思维很容易变得狭隘，很容易陷在自己的情绪，就变成情绪大过于思考啊。我必须去找一个我不认识的人的地方，而且那些人我不认识，我就不讲话，我在那边观察哈，就跟外界有一个联系也好，但是我内心会比较。我也不是自己一个人待着啦，我觉得我就是去海岛那边，可能我去那边的做义工 ，and then 我就是在那边的 hotel， 就是也是有跟人家交流，反正更多会是去 diving 这个东西。我觉得我很喜欢 diving， 虽然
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那时我们聊关于 diving， 我们很喜欢 diving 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 diving 听到的声音比陆地上更纯粹，水下的声音会比陆地声音会更吸引人。有机会可以体验一下，就是 as like 有听过自己的心跳声吗？很重的那一种，然后你的呼吸声，然后你的耳朵会瞬间变得很敏感，比陆地上敏感更敏感。就是我觉得我会从那里是给我觉得最平静的一个 source 的地方。等一下。